分手吧。为什么？你有车吗？没有，只有一辆摩托车。你有房吗？也没有。那你有存款吗？暂时没有，但是我会努力的。你没车没房没存款，你拿什么给我幸福？给我点时间好吗？我会让你幸福的。就连喝杯奶茶都只能点一杯，算了，没必要。哟，还骑着破车呢，3年了，还是这套破衣服啊？喂，过来接下我。So if you wanna dance, the party never ends. So people put your hands up, your hands, shake your body. 帮我把车骑回去。好的，老板。不开车不是我没有车，摩托车只是我喜欢。永远不要瞧不起任何人。